如果你活着，早晚都会死的。你打死我吧！如果你死了，你永远都活着。跪下！跪不跪？闭嘴！天生的老骗子！去！哎，美女不要，钱你也不要，你要什么呀？我要当县长。嘿！啊，不是要跑吧？别客气嘛。我就是张麻烦。假的。出发！玩砸了。啊！有这个必要吗？有这个必要吗？